华中地区大家之后可以背一背，江苏、浙江一直到四川这些。江苏省的简称是苏，然后你会听过苏绣这个词，代表的是苏州这边的什么东西非常的好，绣花刺绣类的比较好。为什么呀？生绣就没有了。刺绣类的会很出名，苏绣很有名。再来，浙江省是浙，这个很好记。安徽省是皖，所以在浙江跟安徽之间的丘陵叫做皖浙丘陵。这个是简称，所以呢才取出来的名字。所以讲到皖浙丘陵是安徽、浙江这边的丘陵。再来，江西省的简称，有人会念这个字吗？请你告诉我，江西省的简称是什么？很好，江西省的简称是赣。然后注意哦，跟你平常写的那个赣字是不一样的。这个赣字，请你在你的课本上面，因为很少写到它，所以请你在课本上面重新写一次。然后以后如果让我听到你讲赣这个字的话，请你注意前面要加上几个字的简称，很好。赣，然后呢，因为当地的简称是赣，所以江西最大的河川叫做赣江。再来湖北省看过去就可以。再来湖南省这边它也是盆地的地形，然后湖南省的简称是湘。既然叫做湘，所以它最大的河川叫做湘江，没错。湘江，湖南省最大的河川。然后四川省超好记，就叫做川。所以呢，四川菜很辣，我们会说什么菜很辣？对，川菜很辣。再来，我们看更简单的华北地区有5个省份。第一个先看山东省，在这边。山东省这里它以前是历史上面的哪一国？对，鲁国，所以呢，它的简称就叫做鲁。再来，河北、河南是因为在哪条河的北边跟南边呢？很好，黄河北边、南边，所以河北、河南。再来，山西省的简称叫做晋。所以以后如果你看书会看到晋商，代表的是哪省的商人特别的会赚钱。对，山西的商人很会赚钱，所以常常会讲晋商很会赚钱。再来最后陕西，看一下它的位置。再来看东北地区，中国的东北边，所以叫东北地区。这里有黑龙江、吉林、辽宁。请问黑龙江省为什么叫做中国的韩籍呢？因为纬度最高，所以温度最低。再来吉林省、辽宁省，请你要记得它的位置在什么地方，就是东北地区。再来剩下一大片的部分北边叫做西北地区，或者你会说蒙新地区，蒙古、新疆，所以我们这一区也会讲成蒙新地区。蒙新地区大部分都变成是哪一种行政区？对，大部分都是绿色的自治区，所以一个甘肃省你要去看。然后呢，甘肃省的形状很像什么样的形状呢？很好，很像狗骨头，因为它是两边比较大颗，然后呢中间比较细，很像狗的骨头。再来西南或者说青藏地区这一区只有2个行政区，一个西藏自治区，另外一个就是青海省，所以你只要看青海省就可以。然后青海省这里有一个很大的湖，就叫做青海湖。再来我们看一下中国的其他的直辖市，刚刚才讲过，所以告诉我直辖市有几个？4个。第一个先看北京市，北京市是它的首都，所以呢，交通、政治、文化中心当然在首都，这个你可以知道。请告诉我这个是谁呢？可能是毛泽东，或者是也不知道，图片太小了，但是上面写的字是。对，中华人民共和国万岁！这个是北京那边北京天安门的照片。再来北京课本上面呢还有其他的照片没有放的，您可以看一下。北京呢是人家很喜欢去玩的观光景点，比方说故宫在这边，然后呢北京的那个奥运的馆场也在北京，奥运的馆场有好几个也在这里，比方说这个鸟巢，因为它长的形状很像鸟巢，所以呢就叫鸟巢，看起来很壮观的样子。再来天津市，在北京的旁边有天津市，天津市跟北京市的位置请你记清楚，两个的记的方法是天津市因为位在哪条河的出海口？对。
因为它会在海河的出海口，所以代表它一定是靠海边的那一个呢，还是比较内陆的那个？对，一定是靠海边的那一个。而且天津市之所以会成为直辖市，是因为天津的港口非常的经济很发达的关系，所以因为它靠近这个渤海湾的旁边，所以又叫做渤海明珠。然后下面有天津新港、天津新的港口的那个照片，你可以看的。再来，上海市，上海市是位在中国某条大河的出海口，叫做长江。然后呢，我们的右上角可以看一下上海市要怎么飞过去。那个台湾跟上海之间啊，前一阵子有什么航？对，直航，新闻有报道有直航。然后现在给你看的航线当然不是那个直航的航线啦，只是可以让你看它是上海市位在哪里，然后它的建筑物景观长怎样。它会一路飞过去，但是不是从台湾出发，所以你重点是看它的那个建筑物的特色。这些建筑物上面呢，比较有特色的是这个，对。这个是上海的东方明珠塔。当你看到照片上面出现这个建筑物的时候，就可以知道这个是上海的那个电视台的建筑物，还蛮有名的。然后呢，为了要回去，我们得要那我就只好让我飞回去，是吧？好，可以去。让我飞回去，我的下一张。上海市，我知道。上海市它是中国的第一大港口，刚刚讲的是在长江出海口，所以呢，这边可以把长江的货物都运输出来。所以因为货物都会经过它的关系，所以它很重要。这是它的第一点。再来看。上海市啊，之所以成为直辖市的最大的原因，一个当然是有上海的港口，另外一个原因是它是中国最有钱的城市。比方说最有钱可以显示在那个上海的磁浮列车这边。这个列车的时速啊可以到430公里。请问台湾的高铁最快可以到多少时速？多少？对300多吗？目前我知道300公里左右，所以上海的磁浮列车啊是快很多的。那也相对来讲可以知道它的经济发展也很不错。然后再来，既然讲到上海市很有钱，我们就要来看为什么啊，跟历史有关系，为什么它很有钱呢？有钱的原因，大家请跟着李姥姥去看看。李姥姥啊，李姥姥逛羊场。来了。Grandmother， 我回来啦！哎呀，我们家晴儿牛羊金汤就是不一样啊！晴儿给你姥姥说说牛羊的新鲜事儿吧啊！我一个人说多没意思啊！这样吧，上海羊玩意儿多，改明儿个带您到十里羊场瞧瞧吧。哎呀，你看这热闹的啊！姥姥，我们先去打个牙祭吧。这肉怎么一整块就上来了？这您得自己切啊！这什么脑子？这么难使啊！生的，这羊菜丸可真够损的。这样才嫩嘛！您先坐下来，一口气
这个文字介绍的地方。以前呢，清末的时候，大家历史还没学到清末。清末的时候啊，西方的一些文物呢，慢慢的就传进来中国。然后第一个传到的接触最频繁的地方是上海这边，原因是因为上海开了什么港口，可以让那个西方的文物传进来。上海有上海港，所以上海港呢传入了这些西方的文物。然后以前呢，中国人没有接触到它，所以就会跟李姥姥一样，感觉很新鲜的样子。但是这个是